乖乖在家看家哈，我去看看蓝宝，家里的地瓜也熟了，去切地瓜。小珍妮，我不带你回去啊，你往哪儿跑？珍妮这个小宅女，一听说我要出门，躲得老远，就怕我带她出去。你们晒太阳吧，我出发啦。老人家就是这样，去年我多吃了两块地瓜，就以为我爱吃，今年种了好大一片。看看地瓜地去，看看蓝宝在农村过得有多开心。这一大片就是地瓜了，爷爷奶奶已经起了一些了，剩下的就交给我吧。撸起袖子，加油干！走你！难得蓝宝用这崇拜的眼神看着我，终于爱上我了吧？走，回家。看看今年的地瓜品质怎么样。蓝宝，我厉不厉害？你看挖出了这么多地瓜，我带走一些给妞妞他们也尝尝哈。你这什么表情？你小气鬼！我叫地瓜是不是太土了？外面都管这个叫秘书。尝一口，好甜。我厉不厉害？我自己扣的。好不好吃？